放了一段音乐啊，跟我的拍的一些作品，这我去各地拍的。我现在还是以这个工作为主，这个在上海办的第一次展览。啊，还不晓得说照片可以放那么大哦。嗯，这个在座有各位，如果学习数位摄影，大家知道现在的数位摄影就是除了精细以外啊，都面积都蛮大的。那就是我刚才讲啊，因为家里有一些收藏关系啊，然后我民国65年大学毕业以前，我60年上海台北，61年那时候念大学常常跑到故宫啊，那时候故宫还没有现展那么多东西，很多东西都一直挂着，那灯光也比较强。所以我就买了几本书啊，那边拼命做笔记，因为我不是学这个艺术的，就几乎一个礼拜上去骑着一个 scooter 啊，一个汽车就上故宫，然后就在那边待一天，就跟我爸爸请假，我就开始学习这个中国绘画什么欣赏，还有中国绘画的历史啊。那我的概念里面认为，大家应该也都是这样，国画大概都是停留在这样的阶段，就是这个春插点染啊，不然就是工笔，不然就写意的东西。那这个郎世宁还算是说后来清朝以后进来这个中国哈，把这个西方的绘画的技巧引进来中国。在自古以前的，一直到这个元明啊，大概绘画都还是蛮有一些古风中国人的一些特色。啊，我讲一个，就像富春山居图，各位知道在故宫富春山居，这个很典型的一个文人画。我有看到中国文人呢，大概常常喜欢的寄情于山水之间，他们就不会表达太多这个个人的情绪啊，大概就是贬义也好，或者是不得志也好，或者官说的不好，反正或者跟人家有一些意见，反正他们就会隐居于山水，然后勤练这个笔墨，然后把自己的感情呢记录在绘画里面，这个我们常常看到的啊。